Leo 聊世界，天天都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今天来看意大利人对上大陆皮特人，这场比赛是军阀三的冠军赛哦。好的，这是2024年的军阀三，也是世纪帝国二的冠军赛哦，终于来到了这个最后的冠军环节了哈。基本上这场比赛啊，应该是全部的比赛啊拿下来啊，获得冠军的人哦，就是2024年的世纪帝国二世界冠军的头衔哦。那这场比赛呢，我们会直接播完啊冠军赛所有的内容，一口气看完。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两边的文明，这边是10点钟方向，蓝方的文明是 Hero 选择了，是 Hero 选择了意大利人。那意大利人呢，他的特色哦，是他的渔船特别便宜，而且生时代时哦有这个折扣在啊。那他的战船啊，像这个弩炮战船大学哦，都有这个折扣上的部分，对，在转型的时候也会比较好。那他基本上哦是全能型的文明哦，有三攻三防，步兵科技也是满的，弓箭也是满的，所以呢他后期也可以打热那亚弩手、大洛马啊，或是火枪火炮，也有这个减免费用。整体来说，意大利人他的弱点只有这个没有经济加成，除此之外，意大利人都是一个比较全能型好用的文明。那接下来我们介绍一下右下角这个达鲁皮特人，大约出生点位4点钟方向的 Viper。 那 Viper 呢，他的玩法很喜欢玩这个达鲁皮特人，那他对达鲁皮特人有自己的独特见解。那它的文明特色呢，是升级时会获得200木头，这个效果让他打这个海战时候可以端一艘战舰哦，或是直接下3个码头，然后疯狂爆战船哦，借取获得这个海战优势哦。那大陆皮特人后期哦，还是要打这个步兵跟工兵为主，或是这个象弓，因为他的马的科技呢是非常悲剧的哦，基本上要什么没什么啊。没有跟踪技术，没有品种，也没有这个大肉马啊，甚至连这个三级马铠也没有，所以他的步兵跟工兵就会显得特别重要。那达鲁皮图人呢，他的步兵系值得一讲的是，他的研发费用都是半价的，不管你是要升级剑兵勇士或是大骑兵都是半价价格，非常的优惠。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两边的封建时代会怎么打。那由于我们是一口气看完整场比赛，所以有些部分的东西我们会稍微快转一下啊，就是例如两边战农的一个小小细节，我们就不去多看啊。基本上开农的过程基本上就是10之8-9差不多的，不会有太特别的操作，有特别操作我会再特别讲解。好，那 Hero 这边是开了5个渔船，那渔船这边蛮省的，木头还不错啊，点下了一级伐木。那 Viper 这边是点下了战船双码头，然后点战船点下了一级伐木。那没意外的话，前期不会有太夸张的打法出现，应该还是先打稳捕鱼，因为毕竟这个鱼点在前期还算是蛮多的。我看到这里这个地图范围内就有2000多肉了，对，前期能捕鱼就捕鱼，海战先赶快打起来，待会再去上岛开下城镇中心会比较好。好，那 Hero 这边是用了运输船，然后找到岛上的2只水牛，用这个水牛去探图这个是细节应该不是运输船，应该是这个战船看到的。记得这张地图是没有运输船的， OK， 对，没有运输船。好，那这边是2艘渔船被抓掉， Hero 这边先声夺人，夺掉了一台渔船小钻。那这边 Viper 就会知道对手是从右边过来的，这个算是有点 Viper 的小小失误你都已经从左边出过去了，渔船的话却还在上面这里补而且右边也没有战船去堵口，有剩堵口防守这个海口的地方对，那艘渔船基本上不应该被抓掉了算是 Viper 的一个小小失误好，我们这边往后拉，这面战船也有就像这样子他应该要把战船放在这种海口防守，然后把渔船往后放，这样子才对好，那这边直接拉近距离，直接手撕 Hero 的战船，剩下2艘，这里有个。
石头在这边卡的是谁啊？这个是真的哦，每个地方角落都有啊。哦，细节细节啊，可以让玩家们去秀这个石头。好，那 Riper 这边是城堡时代上岛补了一个马厩跟军营，按下了枪兵直接鬼转城堡时代。那达洛皮图人呢，他是没有骑士的文明的，所以他这边顶多是用轻骑兵去骚扰对手，或者是这边要赶快开始开下自己的工程器制造所。那这边升到了城堡时代，木头也是加200点了，所以现在木头是非常充裕的状态。好，两边都选择上岛，家里补了一个大学。好，上方战舰两边互打，但是 Viper 的战舰数量有稍微小小的劣势的状况啊。好，后方还有三艘战舰稍微往回拉，这里要小心，总共有10艘战舰。好，这里补下了一个工程器制造所。好，正面稍微回头拉一下，弹道学也补下了。那 Riper 这边弹道学有的话，就可以稍微秀点操作了。好，哎，这里果然还是要补个投石车吗？海战也要打，陆战也要打，通常都只能二择一啊。那 Riper 这边开始给压力，那我们这边开始用正常的速度来看啊，因为这个投石车是关键了。好，那 Hira 这边是没有继续转出其他东西。哦，直接手撕投石车，但是后面有落马。好，战舰两边互打 ，Viper 这边小小的有点数量上的劣势啊。这里刚刚只有7艘打8艘，这边还把残血往后拉。Hira 这边是打得非常细节。好，8艘战舰直接撞掉这些鱼战舰，哎，应该是收得掉。这边算是 Hira 的一个算失误吗？也不算是啊，但是严格上来说就是不太好啊，就是你放在那边不动，哇，自己拍自己。好，但换了一村。Mapper 觉得这自己的投石车应该是没救了，所以选择砸自己啊。那意大利人啊，他的反投石车的策略也是 OK 的，他有救赎思想的关系，所以也不怕这个投石车。但是救赎思想在前期哦，是一个很贵的科技哦，所以前期还是要存一些钱才有可能点下。所以暂时啊，还是只能出投石车互相反制了哈。好，前期海战的部分 ，Viper 是专心守鱼点，没有去想要扩展河道的部分。Viper。这边的 WP 图有这个捕鱼两倍的优势啊，如果不能把这个河道拿下来啊，经济会稍微有点劣势啊。好，左边又补了一个城镇中心，右边的部分战舰来到了8艘。好，点下了一级农田，开始要转往开农路线了。好，两边海战互打，这边海战的部分血量上是 Viper 暂时领先，而且有2艘火弹船在前面吸收伤害，效果非常的好。哇，直接弹住。好，那现在两边上岛都是双 TC， 这边 Viper 的投石车被换2台。好，这里有点危险，差点被拍到。好，这里可能要先修一下，不然 Viper 这个投石车被打到擦边球也是会被换掉的。好，鬼尾转打海战，这边还可以抓一只村民吗？哇，抓到了！好，又抓了一村，这里海战能打赢，就可以骚扰到城镇中心，相当不错。好，这边低打高，换掉了一台投石车。Viper 海战跟陆战都在打，我们稍微拉远一点，看一下这两边的状况。那目前 Viper 的经济来说是暂时领先意大利人的哈。那 Hira 这边是经济上来说本来就没有任何加成，打扰 P 图有捕鱼的双倍优势，
Mapper 也没有补过多的这个渔船去了，反而是开始撒农田了，点了一级农田啊，家里开始种田，好，这里也开始种，好，投石车直接砸掉了 Mapper 的投石车。现阶段来说 ，Mapper 还是具有优势的，因为村民数领先了。岛上部分呢，也是自己有过半了。也不太会容易被对方押宝或是怎么样啊。那遇到达鲁 P 图对于达利的情况下，达鲁 P 图人拥有这个战矛兵的攻速加成优势，达利人应该不太会出到热那弩手这个单位，可能是直接转佣兵啊，帝王上佣兵，然后转肉马或是战矛强弩之类的战术，会比较适合打达鲁 P 图人啊。不然就是如果 Mapper 转步兵。意大利人这不就鬼转火枪啊，这都是一个不错的策略。好 ，Viper 右边的战舰数量有点少，被反杀回去，有点小亏。好，后面的战船继续偷烧，烧到了一艘渔船。哎，这个鱼没有抓到渔船。好，投石车这边砸了一下，血量掉了一些。好，这里继续补更多的村民，村民补到了12只啊。按一下，哎呦，闪掉。好，右边这里要小心。好，低打高，好碎哦 ，Viper 这边是换得很厉害。通常低打高不太能躲得掉的啊！好，但是这一只肉马过来，要来拯救世界了。再拍个一下，哇，残血剩四滴，往回拉。好，拯救了一台投石车，这边投石车可以继续砸。好，又要这边点下帝王时代 ，Viper 也是两边都升帝王。好 ，Viper 第一场比赛。有可能会先声夺人吗？好，右侧的战舰开始反击了回去。好，稍微招降村民，反拍一换一。好，转出边舰兵的。那这边有个有趣的故事哦。Hira 这边是觉得边舰兵是世纪帝国最烂的保兵单位。好，悠悠。Viper 觉得他是最强的，哦，也不是最强，就是算是很强的一个单位，有没有最强不太确定啊。Viper 呢对边舰兵有情有独钟啊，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的爆炸伤害的关系，给编起来特别舒服的感觉。好，右侧按了几艘战船稍微挡住 ，Hira 这边的战舰被烧到只剩下一两台。好，点下帝王时代。那意大利的帝王时代初期打佣兵哦，是最快成型的单位啊，因为意大利人的佣兵呢是不需要升级哦，基本上就可以拿来用的，初始哦伤害就有10点，而且移动速度之快哦，基本上可以取代骑兵哦，稍微用一下啊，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好，那这里补步兵是要打佣兵吗？还是要转枪兵呢？军营没有动作。上去之后资源很缺乏的关系，经济没有准备要转啊。好，那现在海的部分两边都是小打小闹，没有打算继续要补海战的意思。好，那 Viper 这边是转出了工兵 ，Hira 这边是转出了一些骑士，那有可能会继续出骑士吗？在这个情况下继续出骑士似乎不太好，结果 Viper 这边一个上岛运大象，这个大象很关键，能招降到吗？哇，招降到了，好，有招降到，那就可以稍微挡一下。那 Viper 这边的重点就是要赶快射村民。这个城堡应该是守不住了，因为这边高打低，城堡会被拆得非常快。好，这个一个上岛骚扰的效果非常十足，这边自敌大象。
好，这里又要运兵上去了。Viper 没想到有在搞事。好，快速火战船也补下，看来还是要把河道拿下来，这样自己的本岛才会比较安全一点。那现在主岛两边都是巨头布架起来，但是 Viper 并没有往前进攻。现在兵力有点少的关系， Viper 点下了枪兵的升级。好，家里补下了一根城堡，想要防守这边登岛的骚扰部队。好，两台火炮船拉到这边，待会可以放下来。火战船没有看到，要是有看到的话，可能就会船难喽。好，现在火炮有点打不太赢火战船，要赶快拉走。火炮赶快开始进攻， Viper 也按了一艘火战船过来，但是相公山很高，直接打爆，僧侣也点掉，村民直接过来手撕火炮，火炮回头打个一炮反击了火战船，但是 Viper 的海战思路打不太赢，火炮要送光了，临死之前再打个一炮，换个几村，哇，再换个三村，那这样就没有很亏了。但陆战方面 Viper 好像开始进入劣势了，虽然有战矛兵还有这个攻速加成，但是巨型投石机的数量明显不够，这里可能要按更多的边舰兵或者是要转轻骑兵出来才行。好，那 Hura 这边看到 Viper 变成战矛怪，自己也想要转个战矛防守。好，两台巨型投石机收掉一台，哇，这个战矛兵很麻烦，达鲁皮特战矛兵攻击速度是游戏里面最快的文明了，对，你遇到他的时候你还转工兵，那就有点尴尬了啊。那 Hero 这边的想法是要用强弩作为主攻，但是用火炮去解决后排的这些战矛兵了，可是防护率明显不够，没有办法挡住。那现在 Hero 的本岛是暂时没有太大问题。好，往前工程旗帜造锁三台，好，右侧两艘火战船后面巡逻， Viper 还是控制住了中间岛屿的这个主动权，现在这边过半是 Hura 还在龟缩在里面。那 Hura 这边想要打赢正面的队形的话，直接转佣兵出来是最好的，那佣兵现在要转的话需要大量的黄金跟肉。哎 ，Viper， 哎 ，Viper 这边直接回转火炮战船啊！好，直接回归打海战。好 ，Hura 这边点下了拇指环，工程器制造所。战矛兵现在数量来到了22只，要非常小心对方的火炮。Viper 想要先点掉工程器制造所，顺利点掉。好，从左侧慢慢进攻，摸进去，但是岸边就是敌方战船哦。Hura 这边应该是有看到，战船要把船拉过来打呢，但是这边都是火战船的关系。预判成功 ，Hura 这边的火炮成功换掉 Viper 两台火炮，这一波交战 Viper 有点小亏。哦，不是小亏哦，是大亏。好，那黄金的库存现在 Viper 跟 Hura 两边都是非常充足的，但是资源量 Viper 已经领先对手了13000的资源了。 好，这边火战船直接过来烧掉了精锐火炮战船，火炮战船被烧掉之后就没有继续进去攻城的能力了。那现在 Viper 如果要想要拿下这个比赛的话，海战先拿下来似乎是一个不错的主意啊。好，但是并没有要转海战，这边是先转出了大象工兵，大象工兵转型，这一波转向攻要是被 Viper 给转起来了，Hura 这边正面进攻就难打了。好，这边再次登岛，用战矛兵上去输出，这边按了几只佣兵想要挡一下。
啊，佣兵没有步兵铠甲，被战矛兵海被秀。好，战矛兵完全不太怕这个佣兵，佣兵没有锯盾，也没有步兵甲。好，那海战部分现在是虚弱，还是转出了一些Viper 海战部分是稍微出一下，并没有完全的努力再出，反而是在专心量产大象工兵。好 ，Viper 这边是觉得自己有这个中间的跨岛优势，所以赶快正面进攻就好。但 Hura 这边其实也可以这样做，但是他并没有想到这里可以补码头，或是用火炮战船压制这里，可能战线会变得很忙。而且现在资源上也不允许他这样做，现在他资源是非常稀缺的，经济差距来到了快要20000，已经领先了17000。好，这里再补一根箭塔。好，中间本岛主岛的部分没有太多事情，反而是 Hira 的本岛开始出现了经济的溃败，村民直接收村，收到上面被大象工兵折腾了一番，大象工兵在后面射得非常开心，两根箭塔完全射不动，中间甚至坑根本不用控了。好， Viper 这边开始盖一些码头在下方位置，靠你是想要提防有人渡海来到自己家里。好，这边大象工兵继续输出，资源差距已经来到了快要20000了。之前我好像说军阀算是比赛是300万、哦、这个有点口误、冠军的话是300000台币、不是300万。好，那可能是我看错多一个零。想说哇，微软赞助45000美金的话，那不就是再乘以30，哇，300多万啊！那看起来冠军哦是只有300000啊，不是那么多的啊。好，那这里看一下，哦，自爆一下，运输船这边拉了5村绕干，3只大象工兵。好，点掉后方村民。现在达鲁皮图人点下了重型弩炮战船升级，开始要封锁这里了。大象工兵的坦度非常十足，但是火炮非常小心。Hura现在有火器的成本优势，但是现在本岛全部被歼灭的情况下，这面只能稍微挡一下。好，经济98-147。Viper 现在是满人口状态，好，正面近战单位不太够哦，被落马屠戮了。哇，这个火炮打得非常漂亮，但是落马怎么办？落马还在5双，这就是世纪帝国二比较平衡的地方哦，工程器非常脆弱啊。好，这里弩炮战船数量来到了4台左右，那这边是4台火炮战船正在攻城，然后把这个城堡拿下来 ，Viper 就可以从后面进攻，后面进攻的话就可以前后包夹。Hura 这边要打赢正面的话，这边要先拿下，可能要转出一些肉马先去挡一下，但是现在连肉马大肉马科技都点不下去。前方强弩直接被大象踩在面前，火炮打一发，大象工兵虽然倒地速度很快，但是死临死之前也是做到了非常多的输出。好， Viper 这一波打完城堡之后，后方战舰也开始深入到了背后，这一波 Viper 应该是拿下第一场比赛了。好， Hira 这边打出了 GG， 我们恭喜 Viper 拿下比赛胜利。OK， 出战第一盘啊，就是 Viper 拿下了第一场比赛。那我们接下来就来看一下第二把 Viper 跟 Hura 会打出什么样的比赛吧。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第二场比赛哦。第二场比赛呢是 Hura 对上 Viper 啊，是罗马人对上亚美尼亚人哦。那来看一下出生点位啊，两边都是非常接近的，一个在左边，一个在右边啊。稍微讲解一下。罗马人的话，他的步兵铠甲有这个双倍获得的效果，
你点一个一级步兵甲，就等于是双倍效果。那罗马人呢，他的弩炮也是很便宜的。那前期这个情况，可能这么近呢，就会打这个装甲塔进行压制哦。那前期的罗马人只要点下装甲之后呢，基本上想砍谁就砍谁，甚至连工兵哦都有点射不太动。好，这边 Hero 想要来搞事，哇，这只村民想要回家，哇，结果被 Hero 给拿走，哇，这个细节很细，你们想要卡，等一下，两下，消仇恨，哇 ，Hero 这边差一点，好，换 Viper 去吃，想要拉村民去扁他，但是 Hero 不给。哇，两边世界前期打好打满，哇，太扯太扯。好，那 Viper 这边哦是打亚美尼亚人哦，那亚美尼亚人打这个文明有点微妙，这张图选亚美尼亚，我不太确定 Viper 是有练过什么招式的关系哦，所以可以这样搞哈。那亚美尼亚人呢前期的优势哦，就是可以提前一个时代升级军营的科技哦。封建时代就可以升级这个重装长枪兵了。白帕拉出石川，在冠军赛的时候出了这个大 trouble， 跟下面这边也在拉猪，一次拉两头猪，有点太贪心，结果被搞到上面的村民直接死去，这边直接消仇恨，结果这边也是直接一个围。啊！结果这个野猪总被抢回来，哇哇哇哇哇哇！细节细节细节，太细了太细了。Viper 这个操作，我真的是看了太惊讶了，这样也能抢得回来。好，那我大概可以看得出 Viper 这一把是要干嘛？那这一把是有很多鹿肉在野外的关系，选择亚美尼亚人哦，就可以在外面疯狂打野，获取这个肉类哦。好，那前期不知道有没有打塔攻啊，或是打一些前置的经济压制哦。哎，结果这里有一只猪排死在了外面啊，应该是误杀的吗？啊，可能是误杀。好 ，Viper 这边三只猪排一直吃一直爽，吃好吃慢，这边好一头野猪。那这场比赛前期应该就是这样子，但 Viper 拉猪死一村是有点小亏的哦，这边资源差距已经被拉出来了。而且罗马人呢，他每一只村民都有 5% 的采集效率加成，所以算是乔治亚人强化架场，直接给你那个减半效果，但是你每只村民不需要用这个强化架场就可以获得啊。对罗马人的后期经济会非常可怕，前期可能看不太出来他的经济加成的感觉，但是到了中后期是非常可怕的一个文明啊。好，那 Hero 这边是封建时代点下了毛兵，那 Viper 这边生时代稍微慢了一点，还有12秒。好， Hero 这边点下了伐木技术，当兵补下了亚美尼亚人，这里还是补下了一个射箭场，防守一下毛兵的骚扰。好，但 Viper 这边肉虽然多，但也没有打直程。哦，这边偷打了 Viper 的一条鹅，这老天鹅就这样被射死了。好，后方伐木，但是这里有村民卡住了，两只村民被卡烂。OK， 终于正常了。好 ，Hero 这边是补下了农田，两边毛兵互打 ，Viper 这边率先点下了一级射。Hero 这边没有一级射的关系，选择回家龟缩。后方这里是开了伐木场，前期两边都是一个小打小闹，出毛兵防守反击。好，那 Viper 这边也是选择了种田路线，但自己现在有罗车的经济优势加成，可能还是要多以打猎为主会比较好。好，那 Hero 这边是想要到后方去骚扰村民，那 Viper 这边不给过。目前资源量来说还是 Hero 暂时领先，资源量还是有这个300多的资源优势，哇，再来甚至快要400、600， Hero 这边的经济非常优秀。好，这里有一波交战应该会开打，
风马稍微反击，这边四爷这只马赶快打掉，好烦啊，跑得好快啊，跑得甚至比刺还快啊。好，没有，两个都是 1.5， 看起来都是很快的啊。OK， 那罗马人这里没有打装甲塔，毕竟这个装甲塔稳定性不是很好，没有打到东西就会很亏啊。好，枪兵在这边等着。Viper 这边是点了非常多的枪兵跟毛兵作为防守反击的重点。Hira 这边农田数已经来到15片田，数量上来说是非常多的，还有人在吃这个野味。走对车马上补下，两边肉马稍微互相伤害一下。好，没有两边肉马，这边 Hira 的肉马是损失掉两只。那目前看起来 Viper 的经济是非常落后的状态，待会城堡时代可能会有点难打哦。好，前期应该就是小打小闹。又要这边上城堡时代 ，Viper 会怎么应对呢？那到了城堡时代的话，亚美尼亚人打罗马人，可能还是要打复合弓箭手。打步兵路线的话，虽然有白血剑勇，但那个也是要到帝王时代才有这个金冠科技哦。城堡时代可以还是可以考虑打下骑兵路线的。好，这只村民差点被拿下。Hira 这边是用了非常多的肉马给更大压力，这只一开始的马甚至还没有死去啊。好，这里补下了马厩 ，Viper 点下了一攻。好，毛兵反击回去。城堡时代升级上去，现在看起来 Hira 是领先，点下了轻骑兵，直接走一个马爆路线，轻骑兵转骑士，这边稍微围一下，但是肉马已经开始在骚扰，枪兵来得及回救吗？血量有点残，右边的这个状况有点尴尬， Viper 还在努力升级当中。好，先升了一个重装长枪兵，果然还是要走马厩科技，走了骑兵路线。亚美尼亚人的骑兵路线哦，算是跟波兰一样，结果后面一个失误 ，Viper 这一波啊，这个倒没想到没有补起来，损失了几村。哇 ，Viper 这边村民数量已经损失了五村了。好，这边升到城堡时代。二级射战矛兵现在点不下去， Hira 现在是多线操作，这边一个收村骑士直接让 Viper 生活无法自理，完了，这里补 TC， 但是肉马要回来，有抓村民，枪兵没有分， Hira 这边多线打得非常漂亮， Viper 再次死村，死到了六村。好，这里点下了一个跟踪技术。好，继续挖金矿，但是资源量已经落后了1000多的资源了。战矛兵继续反击。好，这边战矛高地打滴滴，但是这边上高地，后方骑士还在输出，这一坨矛兵损失掉会是一个巨伤。好，那 Viper 这边也是用骑士骚扰 ，Hira 被迫收村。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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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再过去，好围一下，好开个罗车，好终于可以把这个 TC 盖好。那 Hira 这边还没有马上补 TC 在后面慢慢盖，所以这边骑士压力也是给的很大，两边 TC 的好时间是差不多。好， Viper 这边是选择了僧侣战，现在一支僧侣防守。好，用招抢的方式逼退对手 Hira。好，这边要继续伐木，后面这个房子要稍微补一下。好，枪兵回救，戳到了一枪。僧侣出来，要小心被落马给狙杀，赶快回家。
再插一刀就死了，这个非常极限。好，上方的伐木村民好像没有被发现。好，那枪兵从这里过来就意味着后面有 TC， Hira 这边是非常有意识，这个意识有感觉到。好，这边再稍微围一下，这也不能再被抓到村民了。好，枪兵再补一些吗？可以补下3 TC， Hira 这边要继续补 TC 吗？好，现在分数差距200多分。资源上来聊说，已经来到了1900分了，1900资源已经输了，这是一个可以点帝王时代的资源。那 Hira 呢是也补下了3 TC 继续回农，看起来两边可能还是要逼到帝王时代才会继续开打。好，这边七骑兵过来，僧侣收村没有被击杀到。上面这个生物也要赶快找个机会捡。好，感觉一切已经慢慢好转。现在 Hira 3 TC 正常营运，这里被抓掉，没有办法啊。里面轻骑兵还在绕过来，这里稍微招降一下，一推对手，这里一个押宝。白婆遇到押宝怎么办？现在石头不够，不能盖宝反制。现在这个情况，感觉 Viper 被押宝就没有办法反击喽。这里农田甚至没有办法继续种。好，右边的骑士虽然有点多，五只骑士，又是一个多线。好，放下生物，招降一只骑士，有机会吗？哇，还是没招降到。好，但这边修道院有点微妙 ，Viper 直接打出了 GG 啊，太快了吧 ，Viper 这波 GG 的有点突然，可能是觉得中间这里被控了之后，农田就没有办法正常营运了，而且待会强化教堂里的生物也是帮对方在捡。可能是因为这个关系而打下 GG 的。那 Hira 这边的控制是打得非常漂亮，落马一直打多线，终于抓到 Viper 的破绽。一打到破绽之后就有机可乘， Viper 就拿下比赛胜利，Hira 就拿下比赛胜利了。那来看一下 Viper 经济， Viper 经济是来到了5， Hira 经济是来到了全赢， Viper 是全输。罗马后中后期的经济真是太可怕了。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第三场比赛吧。好，那我们来到军阀三冠军赛，那这把比赛是游牧地图。先来看一下北方的 Viper 跟南方的波斯人 Hero， 两边都是选择了一个海陆混合图，都很适合的文明。那葡萄人呢，他的是所有的黄金兵种都是八折优惠啊。那波斯人呢，是码头的工作效率跟城镇中心的工作效率都有所提升了。比较意外的是 Hira 这边是选择了波斯，不太确定是有什么特殊的想法。毕竟波斯人在游牧的表现算是普普通通，到了大后期是非常强的。前期来说的话，波斯人可能只有村民上的数量优势，中后期的话还是要爆出大量骑士反击。而且波斯人也没有救赎思想，如果被对方的快攻升头的话也是会很难解，所以不确定 Hira 这边是为了什么选波斯人，但很有可能只是单纯的其他能玩的文明都被 ban 了，所以只能选波斯也说不定。好，那这边游牧 Viper 这边是一样，五个人伐木，捕杀了码头之后开始出渔船，这是一个标准的游牧起手式。好，就是记得开局就是要五个人伐木，然后不断村。好，拉回家，野猪射一下。好，倒地，一个人吃野猪。下方三艘渔船。好，渔船来到了四艘了。
好，那 Pura 的工作效率有开始明显的感觉了哈。这边人口数是20村 ，Viper 这边也是20，但是这边时间稍微快了几秒钟。两边的 TC 闲置这个 TC idle 都是大概5秒以内非常顶尖好 ，Hura 这边是拉了六只村民去挖金矿，这个挖金矿应该就是要打海战了。OK， 果然是打海战，左边这里有下码头，上码头应该是察觉到了 ，Viper 的渔船可能在这边，但其实它真正的渔船位置是在右边好，那 Viper 上去也是要出火战船，那 Viper 的重点一样就是要赶快升到城堡时代，出这个风情炮。可以作为他的压制主力好，两边火船互烧 ，Hura 这边点下了织布技术。好，这边居然偷偷挖矿好，鱼吃完挖矿，然后准备打海战。看一下下方的海战细节，这边火战船开烧，白烧一船往右边拉走。Viper 这边是继续用战船压制对手，但是 Hura 这边也是想要出战船，赶快把右边这个池子拿下。但其实这里并没有任何的一艘渔船在OK， 但是波斯的工作效率已经体现出来了，这个村民是直接按到底是怎样？当然也好才不会忘记要补村民这个算是一个好习惯。好，这边烧一烧，能够烧到一艘渔船吗？能烧一烧就很赚哦。OK， 这样就 OK， 就拿到一烧就还行。第二烧有机会吗？还在烧。上方战舰被修了回来。好 ，Viper 点下了织布技术。准备要来生时代了，因为生时代的时间是比较漫长的，但是 Viper 直接盖在人家旁边是怎样啊？这边要不要拉个石墙呢？这边稍微拉一下就可以围死了上面稍微有个开口。好，那火战船继续自爆船，哇，这一炸 Viper 获得了非常大的优势，战船本来是劣势状态，但是现在已经持平。但自爆船想要炸，不知道炸谁才好。你再挑对象，来炸这个村民，但是选择炸不到，就是炸了右边。好 ，Viper 右边的渔船终于被发现了，原来你的主力渔船都在这里啊！但是这边只要一点到城堡时代之后 ，Viper 这边的渔船有没有似乎不是那么的重要了，待会就是风情炮的世界了。好，那这边赶快看一下城堡时代两杯会怎么打。那 Viper 这边是直接果断弃渔船，但是渔船还在逃难，并没有直接选择放弃，还是稍微去争取一下时间。为什么海战不要继续争取呢？是因为如果他在争取太多的话，待会风行炮数量可能会少。对，这边的战船出来，目的不是要跟对方打架，而是要去烧对方的渔船。好 ，Viper 这边渔船赶快去对方家里探一下 ，Hura 这边要赶快守护渔船。那这边赶快盖堡，哇，这个堡盖在人家脸上这么凶狠 ，Viper 直接不留情面，已经是冠军赛不要跟钱过不去啊。第一名是30万美金我那天多看了一个零。三宝箱300万，这个奖金也太大了。好，是30万第一名台币30万，大约10000块美金左右那以世纪帝国比赛来说，第一名有30万也算是一个很可观的金额。毕竟世纪帝国一直有这个大大小小的比赛可以去打好，那我们来看这边风起炮。Hura 这边是选择了波斯，波斯没有救赎思想，那你要怎么打风行炮呢？通常只能出投石车如果没有救赎思想，就是投石车对砸。
啊，把对方当成波西米亚战车打。好，那这边战船，欸，看到残血的渔船。好，第二艘过来，稍微修理一下。欸，不是，是要来烧村民。这个拦截，好戏，居然不是。好，但 Hero 这边是 3TC 开农，我车这边存了一台。好，这边战船再烧一下，再拿一烧的话就很好。OK， 又拿掉了一艘。那目前渔船的部分 ，Hira 这边是有六艘，上面有偷捕渔船，那这样就可以弥补自己的渔船被烧的问题。那 Rapper 这边是风琴炮，继续想要给 Hira 这边更多的压力。好，风琴炮确实击杀掉了非常多的村民哦，来到了八村，又在开炮，来一炮拿下。哇，越来越多村民直接被打死。好 ，Viper 暂时要想一下，这里只靠风琴炮，真的 OK 吗？好，换个位置继续射。哇，一直射，一直爽。好，开炮。反击！要小心 ，Viper 有没有看到？投石车砸一发，直接倒两台。哇 ，Viper 这波有点小小失误。好，但是左边的城中心也被烧了当中。现在这只肉马，不是肉马，这个投石车是处于无敌的状态啊！没有人打得赢这台投石车。现在风行炮数量不够多。投石车回来，这一台就回去。好，现在暂时这个 TC 终于没问题了。那村民数目前还是 Hero 这边暂时领先了，而且这里拥有捕鱼优势的关系，现在渔船可以爽爽按了，经济特别的好。好，这里捕了一只骑士出来，骑士一过来就看到了。好，结果最后没有换掉这台风琴炮。好，这边是第一把 Viper 拿下了比赛，第二把是 Hero 拿下了胜利了，这是我们第三把，刚刚忘记补这个比分了啊，也很少会直接播这种一口气播完的比赛。好 ，Viper 这边应该是要来继续盖堡，然后这里有城镇中心，哪里有城镇中心哪里就盖堡，那个就是风琴炮配城堡的塔推堡推的优势。但是缺点呢，就是人家可以且打且退啊。好，后面继续补 TC， 左边这里暂时没有继续搞事。好，这里也开了 TC， 双 TC 开农，这边稍微围了一下，后面 TC 盖好应该就没问题。那目前 Viper 跟时间在赛跑当中，经济并不是那么的好，但如果这边能够把 Hero 这边打穿的话，待会接下来的比赛压力也会稍微小一些。好，骑士这边抓到一村，欧斯特砸了一发，这边高打低换一下伤害。好，右边这边村民血量很残，这边想要来盖箭塔，直接撒农田想要阻止，结果这个塔是盖在比较远的位置，后面直接上去就是一阵暴揍。白袍的两只村民，两只骑士在看戏，没有做事。好，风琴炮直接过来，想要直接拿掉这台风琴炮，来临死之前再开个几炮也是很赚。好，再拉个村民过来，终于拿下。好，骑士追一下，右边的村民又要被暴揍了。好，风琴炮走了过来了，右侧急需战力。
一只女村民调虎离山之计。好，箭塔盖好，赶快修 Viper， 修起来，争取一点时间，让这些村民花更多的时间在修这根箭塔。OK， 现在左右两边都在努力开炮当中。Viper 在左边也是有在努力想要拿下，但是有投石车在，还有这个骑士，暂时好像没有办法做到太多的事情。好，左边又补了一些正中心，但是 Hera 这边的村民数越来越少、哦，风琴炮每一枪都是很沉重的打击。好，村民甚至有点残血的关系，遇到骑士毫无招架之力。村民要赶快盖，硬盖的话能够盖好吗？村民还在被砍杀当中，但是 Viper 这只两只骑士有点走太久。好，终于盖好 TC， 好放进去，最后里面只剩下15个人。好， Hera 这边直接打出了 GG， 我们恭喜 Viper 拿下比赛胜利。哇， Viper 这个比赛打得非常的紧张啊。那现在比分呢是来到2-1哦，那我们就继续看下去，两边到底最后谁会夺得冠军。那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第一次由 Viper 拿下比赛的胜利哦。15的话是 Hera 拿到领先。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第四场军法三的比赛。军法三的比赛第四场来到了伯伯对上曲折罗伦的对决哦。曲折罗伦这个文明特色、哦、是他的骆驼增伤非常多，闪避马特别厉害、哦、那伯伯人则是有这个马厩科技，而不是马厩的单位折扣，骑士啊，或者是骆马，或者是骆驼，这个造价都是非常便宜的、哦、而且伯伯人后期有火炮可以使用、哦，对于工程来说也不是太差的，因为还有工程师。那中后期呢，波波人、哦、还是要打这个骆驼工兵作为主力哦，骑兵路线也是主力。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 Viper 这边选择文明驱逐罗人，驱逐罗人开局给两个果树虫，那开局一定要先开个魔防，但 Viper 这边没有先开魔防，反而是先拿个村民去盖个房子，然后这边伐木场先下。那这边是在思考魔防要开哪吗？还是觉得这张图绵羊很少就不开了啊？反正开个魔防也只能放个两只羊啊，不，干脆不放啊啊，三只羊，羊的数量是有点少了，这张地图啊。好，那 Viper 这边是决定开吃果树丛，然后五人伐木，待会要来补下码头，已经补了，早就已经补了，哇，好早。那 Hera 这边是稍微慢了一些。但是拉了两冲过来，好，找到了雨点，现在这边一定要盖在海滨鱼群的旁边哦，来回盖好的村民哦就可以去爽吃鱼。好，那这个雨点有个细节，因为这个雨点呢是小鱼哦，那你码头一定要盖这个小雨点的中间，待会这两个雨点村民就可以赶快把它捞掉，经济就会很好。那伯伯人呢，他比较特色的东西哦，是他的村民哦跟战舰的移动速度都是特别快的，所以前期有这个村民的跑速优势，海战的部分有这个移动速度的加成，有主动权。好， Viper 点下了织布技术，准备要来升级时代。那 Hera 这边是偷了一个织布吗？看一下，对，偷了一个织布。好、啊，这边有看到 Viper 的雨点，村民要小心，待会 Hera 可能会高打低收掉这只村民哦。好、啊，那上方两只村民去捞鱼就不怕被抓掉，这是一个不错的小巧思、啊、好，再把两只放回来。好、啊，但这边终于找到其他的羊。后面才开下魔防。好，这里补了一个军营，想要走陆战吗？升到封建时代的驱逐罗人斥候，骆驼斥候也会升级上去。好，枪兵戳到一下，很赚。封建霸主，马国霸主，这个驱逐罗人遇到了波波人也是转肉马。现在遇到这个情况， Viper 该怎么打呢？好，这边稍微控制一下渔船。
派了几支枪兵过来防守，家里稍微围死，上面的部分赶快围，但是 Hura 这边早就已经围好了，哇，围超大，但是没有办法，这张图就是该这样子围。好，那现在骆驼又出了一支，为什么叫做他的马国封建时代霸主？就是因为封建时代可以产出骆驼骑兵，非常作弊的单位啊。好，驱逐骆驼直接被一个高打低，反击了回去。Viper 稍微有点尴尬，枪兵两边互戳，好，收掉。Hira 这边是手速稍微快了一点，驱逐骆驼一直拉打，把这些骆马打到非常残血。好，补了一个兵工厂，准备要来生时代，但枪兵又戳到了一下，这边可能会溜进来哦。好，这里稍微围，看要补一个城门之类的。好，这里试探性的进去，结果直接被戳死了一匹马，一只枪兵也倒地。OK， 这只枪兵价值连城，直接戳倒两个单位。好，这里高打低直接收掉了一匹马，第二匹马应该没机会了。这不会是马国霸主驱走路人？还好骆驼移动速度比较慢了，1.45而已啊，所以并不会把刺猴给追着打。好，两边枪兵对打，最后的结果是 Viper 拿下了这支残血的枪兵。好，海战的部分并没有开打 ，Viper 也没有来这边盖码头。好，两边升到城堡时代，可能都是要打一个骑兵压制对手的做法。Hira 这边也是可以转出骆驼的哈，两边都有骆驼单位。那驱逐罗人的骆驼呢，是有额外增伤的效果 ，Hira 这边则是有价格上的优势啊。好，这边直接补个3TC， 还是产出骆驼。那这里就是一个很简单明了的骆驼对撞的游戏了。哎，这边直接关起来打 ，Viper 的骆驼直接倒地。好，那我们看一下现在的情况，是 Viper 也开下了 3TC 转农，这边已经被 Hira 给侦察到了。你开 TC， 我开 TC， 打一个防守反击。好，但是这边有出了几只闪避马。好，右边这个闪避马要小心，赶快先拉走。右边渔船暂时没事，现在渔点很重要，看谁有没有被骚扰啊。好，两边都是暴骆驼，骑兵退回去。好，回头反击。能够夹掉吗？好像有点困难。好，点掉了一只。哇 ，Viper 直接点下了二级挖金啊！二级伐木不点，先点个二级挖金。那这边待会可能要补个四级 ，Viper 可能要全力挖金了。不然这个科技这么早投资，其实并不是那么的划算。这里抓掉一只一台渔船、欸、还不错啊。Viper 这边是稍微有点优势 ，Hira 这边手速很快，但是现在他是打一个防守反击，并不是要主动出击啊。反正是 Viper 这边主动出击，那我对于 Viper 主动出击的结果印象都不是很好哈。他反正打防守反击都可以碾压对手，也是因为防守的成本总是低于进攻成本哈。但是 Viper 每次一进攻，就会跟 Hira 以前一样，有点上头，但一上头了，这个经济就糟了，对方就可能防守反击夹起来，屌丝一波哦，也有可能。好，这里有九只骆驼，八只骆驼，来到了十只，两边的骆驼数量现在是差不多。好，现在补下了二级挖金之后 ，Viper 的黄金果然是有点过多状态，
但是这边有稍微调节一下。好，二级伐木终于也补了下去。好，麦克在右侧补了一个新的城镇中心，两边可能要开始慢慢农，不做其他事，打的就是一个农。好，右边补 TC， 骆驼大军看到了两边的主线，这边稍微招降，骆驼没有被招，被招到的是闪避嘛。好，直接收掉僧侣。Hira 这边是补下了二级马凯，想要争取一点时间，但 Viper 这边是点下一级弓而不是马凯， Viper 这边细节想要做满， Hira 这边也是先点了一弓再点下一级马凯，两边都是走一个一弓的策略。好，招降。好，能招到，最后是招到了几只啊，两只还是一只呢？应该是两只骆驼啊。好，闪避马过来解掉后方的僧侣，僧侣这边一个好像有点低打高哦， Viper 好像有点劣势。好，但这边两边都高地，但是骆驼的血量有点残，这边再继续打下去可能要打输。 Viper 这波会战之后，骆驼数量继续往前补，但是不够，这里还要再聚集一波反击一下。OK， 骆驼两边打来打去，现在两边都是91寸，分明持平的状态。但是 Viper 的资源数已经快要落后1000资源了，中间要不要找个机会开 TC 呢？好，这里有一栋城堡资源补在这个位置，还以为 Viper 会补在前方的位置，阻止对手过来盖堡控黄金。Viper 刚刚是没有一级马凯的关系哦，所以打久了这个伤害啊还是会是 Hira 这边领先哦，所以我觉得刚刚有没有一级马凯啊似乎也是蛮关键的。好，那两边的经济来到了101寸左右。好，这里补了两个鱼王，但是僧侣一招降，这个两个鱼王用途就没了，渔船赶快跑。好，这里有段招降了，没有，僧侣没有回头招降， Viper 在看别的地方。哦，临死之前招降到一只骆驼，还不错， Viper 最后还是靠着手速操作过来了。那目前情况是 Hira 骆驼15只， Viper 18只。好，二级挖金重新补下，原来刚刚没有研发好。右边的战船，战船渔船被打掉了一艘，好，躲在深海区就不会有事。好， Hira 这边点下帝王时代， Viper 这边稍微慢了一些。那现在比分来说是 Viper 暂时领先2-1 Hira。Viper 点下帝王时代，三点下了手推车，上方的骆驼过来夹击一下吗？17只的骆驼，好，这边撞 TC， 稍微收村。好，现在大军开始慢慢集结，下了萨迪利。待会出骆驼造价也会稍微便宜一点，但是只有食物。那波波人是包含黄金也很便宜哦。好，波波人这边是先点下了新骑兵，待会可能是要转大肉马吗？好，不确定。好，二级马凯也补下了。好， Hira 这边决定把城堡补在中间，因为这个位置真的是不错，可以稍微防守对手。好， Viper 并没有 把城堡补在中间，反而是补在左边的位置，转出了一些环刃投资手。哦，环刃投资手感觉是别出比较好。
感觉看比赛出还人头之手的都已经下去了。好，这边点下重装落锤，但是 Shura 这边有升级上的时代优势，直接上一定会非常领先。现在赶快正面交战，先换掉几只猪。右边怎么有洞啊？哇，让 Hira 溜了进去。左边这边也有攻势， Hira 这边又做了一个非常特殊的事情，盖野马厩转骆驼。好，重装骆驼升级好，并没有第一时间回头，因为这里数量实在差太多。Viper 重装骆驼还有15秒，好，那这边已经应该是看到了，一直站在高地上。好，上方的骆驼稍微反击，重装骆驼还有一秒钟，总升级好 ，OK， 终于打赢。右边这里被逼出了高地，好，左边部分三只村民赶快偷，等这边马就一个一个再盖起来了。Viper 这一波大战。三级马凯 ，Hira 这里没有三级马凯，被砍到头破血流，后面又补了更多骆驼过来，骆驼增伤，有料。好 ，Viper 这边资源上是劣势的 ，Hira 这边是暂时领先，哇，这领先也是非常的多啊，4000资源了。Hira 这波打得非常漂亮，上方三只骆驼继续骚扰，这个马就好像还没发现哦 ，Viper 应该觉得很奇怪，这个骆驼到底从哪里来的？好，这边骆驼突然一触即发，后面城堡高打低，把骆驼射到迷迷麻麻。完了，右边的骆驼不知道在干嘛，被哨站吸引走。好，此战过后 ，Viper 的骆驼数量来到37只，波波人还只有27只。左边这根箭塔补起来，稍微控一下对方，不要挖这个金矿。好 ，Viper 这边再次买卖一波，这里直接挖中间的金矿。那驱逐罗人上方这里的骆驼问题还没有解决掉，好，直接夹住反击。Viper 左边终于看到了这个马厩，巨型投石机没有开始按，一直在用前方骆驼观察一下对手的位置。在巨型投石机的目标是左边城堡。哪里村民一直被骚扰，要赶快收村，骆驼赶快补在这个位置。如果骆驼这边突然大战，波波人这边有用高地优势 ，Viper 觉得自己有骆驼增伤的效果，可以从低打高，这确实是能打得赢。Viper 这边判断相当正确，对吧？觉得有自己高地，反而让自己的部队损失了大半部队。好，驱逐罗人这边是继续出骆驼。Hira 这边转了一只弱弓，但是又继续转出大量骆驼，可能觉得中间有黄金的优势在。好，左边这些村民要是被抓掉也是有点小伤哦，14只村民 ，Viper 可能不想理了这些村民了。好，这边死伤有点惨重，中间的黄金方真的不理吗？好 ，Viper 十只村被抓掉，村民数只剩下108村，人口甚至有点没有满。好，骆驼直接过来，但是后方骆驼直接去后面 BD 的话就尴尬了。Viper 这波好像有点小小冲动，拉了非常多骆驼往前，但是现在前面情况有点麻烦，第一时间收掉了巨型投石机，后方的巨头还在输出。好 ，Hira 这边是点下了堡垒。石头上快要归零，都归零，不能继续修城堡了。好，左侧的部分暂时守得住。Hira 上方继续 BD， 这边是转出肉马。好，巨型投石机打得太准了吧？这个火炮本来要想要反击巨头，结果被反杀。哇 ，Hira 这边44只，
想要挑战 Viper 的真伤入图，大战准备开始。Kira 这边只是试探性的，是要想要引抗 Viper 吗？好，就只是单纯试探性的，看会不会来到中间。看中间这个矿一直被偷挖 ，Viper 要小心，对手一直挖一直爽。这边走了一个多线，但是 Hira 这边反应非常快速，赶快收村。好，这边直接下了高地，下高地之后就是 Hira 想要跟你开战的时候，这一波开战 ，Viper 左边的骆驼被吸引到了过去，但是骆驼这边直接被夹爆，左边的战线直接被击毁 ，Viper 的左边骆驼已经没有办法成军，右边的骆驼再过来数量上也是有点劣势 ，Viper 的骆驼量有点少，这里就算买卖可能也很难买出更多骆驼出来。此战过后 ，Hira 已经来到了34只骆驼 ，Viper 的骆驼数量还是不太够。哇，这个大战突然的有点快啊！这个没有办法，这个已经过得来，青苔路一定可以过来。哎呀 ，Viper 这一波应该是凉了。最重要的中间黄金啊，被挖得太爽了。好，上方的马厩终于快要处理掉，这里还转出了一台火炮战船。好，35只骆驼，要小心。假 Viper 不能再失误了，再失误的话就只能投降了。因为黄金已经被 Hira 给控制住，但是这时候博博人居然还转枪兵，太狠了！明明黄金这么多，还转枪兵，想要控死 Viper 吗？哇，看起来就是想要控死 Viper。完了 ，Viper 这边待会遇到大枪兵。驱逐罗人能打枪兵的方法只有奴兵奴炮或者是反刃头之手，因为他并没有枪兵的升级，所以 Viper 要小心了。这波很给力，好，枪兵稍微抽一下，直接把修道院拆掉。 Viper 感觉这把已经大势已去，就算卖食物也只能换到70块钱，真的要转斗笠打 Viper？ 不是吧，转枪兵没有未来的，你就只能戴着一个草帽，你不是草帽小子啊。哎呀，这个斗笠，这个斗笠我真的看不懂，太绝望了。驱逐罗人只有斗笠能用。哎呀，这波 Viper 我不认为他能打得赢。32只骆驼对上 Hira 33只，但是敌方有重装长枪兵的优势。好，此战过后 Viper 应该就是要 GG 了。没了， Viper 打出了 GG， 我们恭喜 Hira 拿下本场的比赛胜利。那看一下经济，经济的话是 Hira 拿下所有资源上的胜利，非常的凶狠。Hira 这边打的是非常漂亮啊，尤其是引 Viper 下来低地对决这件事情做的是相当细节。左边马上补了一大堆骆驼包夹掉左边骆驼，那这一战之后 Viper 基本上是溃不成军。好，那我们来帮 Hira 补下第二个灯，现在是2-2。那我们接下来继续看下去第五场比赛吧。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第五场军法3的冠军赛。Viper 这一把是选择了波西米亚，正点位大约8点钟方向，黄色的波西米亚。那我们来看一下2点钟方向是蓝方的勃艮第人，是 Hira。那 Hira 呢，这边是选勃艮第人。勃艮第人在前几天我们的频道上有出现过。那勃艮第人在打后期的优势哦还算不错，毕竟有这个勃艮第葡萄园，后期可以稍微解决缺技的问题。那我们这一次就不多做介绍了哈，我们直接切入重点。那波西米亚呢，他的打法会比较偏向于打阵地战，枪兵、战车或是火枪兵配骑兵的一个流程。
那 Hero 这边呢，要集会这种阵型哦，可能还是要靠火枪、游侠，还有这个马上轻装兵、好巨型投石机、火炮之类的东西进行反击哦。那不管怎么说，两边打法应该都有自己的思路在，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这把两边竞技场会怎么打。那竞技场的套路是非常多的、哦、大家可能觉得只是多了一个石墙，打法可能不会差别太多，但是其实是完全大改。世纪帝国就是这么特别的一款游戏哦。在阿拉伯来说有一个正规打法，那在竞技场又有另一套打法出现了、啊、所以有些人会说，会打竞技场的人不一定会打阿拉伯，会打阿拉伯的人不一定会打竞技场。好，这边推路，把路推回去。Hira 这边是目前是2-2， Viper 是波西米亚，两边应该不会有太大的特殊战法，应该是正常的2-3+2，赶快升职城。那2-3+2的话，通常就不会挖石头了，直接盖堡，可能会转一个3TC 开农，也说不定，或是直接上城堡吃奶，先上个马厩补个修道院，然后赶快去抢生物的一个流程。Hira 这边是点下了一级农田，好吧，一级伐木，但农田没有点啊。好 ，Hira 这边打的配置升级，我是觉得蛮标准的啊。因为前几天啊，我们是看到伯文帝人在升级城堡时代之前点下二级二木，就有点 delay 到他升级的这个城堡时代的时间了。但是虽然后面的落马也没有让自己打得太输、哦、那后续的经济加成也是非常漂亮、哦、那 Hira 这边这次没有像 那场比赛一样马上就点下这些经济科技，反而是选择了先升级城堡时代，这边才要再点下二级伐木。好，这里落马要出吗？还是要先点个伐？ OK， 二级伐点了。农田科技呢？农田科技不会忘了吧 ？OK， 也马上补了农田科技，待会再守下喽。二级农也可以考虑点，但我觉得也可不点啊。当然有点的话，经济一定是会非常好。但是要到城堡时代中期左右才会更明显有感。那现在 Viper 呢是有落马上的数量优势哦，现在是两只。哎，结果 Hira 这边落马也在按。Viper 这边落马好像少按了一只，好，这边只有三只轻骑兵点不下去，先点下了一个二级伐木。Hira 这边是点下了轻骑兵，农田补了非常多，好，修道院补了，两边前期的交战，抢生物。好，那 Viper 这边就转一些枪兵。那这个枪兵给 Hira 的压力是非常大的。因为波西米亚枪兵增伤是非常可怕的，他可以算是挡马国最强的枪兵文明的哈。但我个人觉得，可能日本的枪兵挡马反而是更强哈。以单看伤来说的话，波西米亚一定是最强，没话讲。但是以数量堆叠起来，攻速愈多的情况，多戳那一枪哦，伤害我是觉得会比波西米亚的额外增伤效果。好，再更强大一些的，这个数据要非常庞大哈。两边的骑兵跟枪兵数量过多，好，这边搓一搓，先把枪兵拿下。现在 Viper 的落马数量上有劣势，现在光出门也很困难。枪兵搓一搓，哎，结果把这个豹引过来。Viper 收掉了 Hira 的一只僧侣，但第二只僧侣走出来也想要捡生物。OK， 这边再次把僧侣派出去捡生物。好，这里再继续招降，结果招到了。哇，这个有点小赚。好，这里补下了 3TC， 中间这个生物还要继续抢吗？我觉得 Viper 应该还是会抢，毕竟人家有伯文帝葡萄园。要是再被 Hira 拿到一个，那他应该头会很痛，毕竟已经三个了，至少要拿两个吧。
Hira 这边是有打算要让的意思哦，僧侣没有派出去，可能想要找机会等僧侣全部倒了之后再去捡。好，先把对手给逼退，枪兵继续走，招降并没有断，这只僧侣就不能拿去捡生物。好，结果还是被击杀掉了两只僧侣，但是也是顺利招降到了一只新骑兵。好，白牌两只僧侣倒下之后，后面再继续补僧侣。那现在就是 Hira 这边有机会可以捡到圣物了。这边枪兵被招，继续撤退。好，三只肉马能够有机会抓掉 Hira 的三只僧侣吗？好，抓掉了一只，第二只没有办法， Hira 全部活了下来啊。白牌这边是损失了自己的所有的肉马，选择了放弃最后一个圣物。哇， Hira 这边四圣物应该是输不了了。好，补下了护卫技术，直接回转垃圾兵枪兵路线。好，波西米亚城堡时代可以点下化学，待会到帝王时代就可以用火炮。好，中间有大动作，又把中间盖堡。Viper 这边是选择了枪兵路线，重装长枪兵。那 Hira 这边盖堡还需要一点时间，这边也盖了一个，中间补了一个工程器制造所。好，两军在野外相见。哦，招降到对方敌方单位，但这只僧侣被枪兵戳死，干了。好， Hira 这边是补下了战矛兵的升级， Viper 直上大枪兵。好，火炮一出来就可以先攻城。好，巨型超时机赶快按，这边也是。好，吐一下黄金。那现在村民数是91村对上83村， Hira 这边暂时落后。 Hira 这边有罗马，但是 Viper 有枪兵。那以火炮来说的话，两边火炮互打都是需要两炮才可以打得死的。虽然勃艮第这边有火炮增伤的效果，但是这边是打单位会比较更有感一点。好，这群火炮继续推进。好，那下方的落马还在绕，一直在找机会。Hira 这边是点下大落马，但是这边伯恩地的落马没有品种，血量只有75滴血，相当薄弱啊。哇塞，这个枪兵是多痛啊，两枪一支吗？好像是两枪一支哦。好，但是遇到战矛兵，枪兵有点挡不住。好，这里也顺利收掉了 Hira 的巨型投石机。这一波攻城战是由 Hira 拿输了， Viper 这边有机会继续攻城，这里前线再继续补城堡。这里 Viper 最重要的东西就是继续补城堡往前，只要能补到城门的位置，自己的优势就会非常巨大。哇，这个看起来真是两枪一支啊。好，后方的火炮赶快输出，来个洞，这边先退出战场，先放弃。预判一下，火炮 ，Viper 被偷掉了一台火炮。别把这边打得太漂亮了，这个预判大成功。好，那 Hira 这边有四生物，
应该不用打得太心急，只要打稳中间正面不要炸线就可以。那现在伯克利人要打赢这些大量枪兵，最好办法就是出火枪。那现在出火枪的话也会被 Viper 的火炮待会有可能会升级成榴弹炮可以所压制，不管是哪一个路线波西米亚这里都是有反制的方法，就算这边出战矛， Viper 也会出榴弹炮或战车进行反制。那 Hero 这边就非常需要靠火炮去反击，Hero 这边真的太神了，两台火炮直接换掉三台 Viper 的火炮，哇，这一炮打下去，这场比赛有很大的变数。Viper 大意了，年轻人的反应力总是比较快。Viper 有点反应不过来吧，等于说没注意到吧，刚那个情况。那现在三级步兵甲也忘记点，所以现在被战矛兵打到真是痛的要命。好，这里努力修这个工程器制造所，是因为里面有一台火炮快要出来。这里火炮要是能出来的话，待会数量上就会开始补齐三台的数量。好，这里战矛兵想要上来硬点，哇，战矛兵又手撕一台火炮。Hero 这边太神啦，再次换掉，但是 Hero 上方有点危险， Hero 要不要回救一下？战车开进去，用落马去救就可以了。好，这里战矛兵继续输出。Viper 顶下增兵技术，但好像没有意识到没有三级甲的问题。OK， 这边枪兵超猛，两枪戳一只肉马。好，战车直接开进去。好，用肉马去追。雷根城堡，好，血量有点残。Hero 这边是有点危险，但是火炮一直就控得很好，要不要拉个村民过来补血一下？好，村民补下三级步兵甲，但城堡被打掉了一台。好，移动城堡才对，后面城堡已经盖好。登山火炮实在是太有威慑力了。好，但 Hero 这边很幸运躲掉了巨型投石机的反击。好，拆掉了 Viper 的城堡，只剩下最后一栋。那现在这边要反制战矛兵的话，榴弹炮要找个机会点下去，但是这边预判的漂亮，但是巨型头11要三发才能打掉一台。落马来了，火炮怎么办？ Viper 这波15有点大，战矛兵往前让自己的火炮陷入危险当中，三台火炮要是抓掉的话， Viper 还有足够多黄金可以点榴弹炮吗？ Viper 崩了，这一波直接被 Hero 反杀回去。Viper 打出了 GG， 我们恭喜 Hero 拿下比赛胜利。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那经济的部分是由 Viper 资源上是领先的，但是却输掉了比赛，四生物的加成还是非常巨大的。好，那这场比赛真的是 Hero 的火炮控的真的是太神啊，多次抓到 Viper 的这个火炮的空档。那除了抓到之外，落马的突袭时间也是非常的正确啊！看到 Viper 的枪兵全部送掉，急忙拉了一撮落马去后面追火炮，马上追掉，游戏就结束了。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第六场比赛。好，游戏目前来到了第六场比赛， Viper 选择到了纳兹特克人， Hero 这边是选择了玛雅人，两个都是老鹰文明哦，非常特别。那可以在冠军赛看到这种大赛里出现南美文明是相当不容易的。
那南美文明呢要对撞到也是很罕见哦。稍来解释一下，那阿兹特克人的南美的老鹰豹是比较有优势一点的，而且它的资源携带量会比这个玛雅人还要再更多三点哈。阿兹特克人的前期、中期、后期经济都是不错的，而且老鹰豹的速度是最快的文明哦。玛雅人这边老鹰豹的话，它的优势哦就只有资源永续的部分，黄金可以挖的再更久一点。那他要到帝王时代老鹰才有这个白血老鹰的效果存在，所以前期来说玛雅人可能还是要走工兵路线，折扣流可能会更好。那玛雅人开局时会有这个多预算的优势，所以前期经济上就会有稍微一点点领先的感觉。好，我们来看一下两边怎么打这一张阿拉伯老鹰国阿拉伯内战打老鹰，打老鹰的话，感觉阿兹会更有优势一些。那如果阿兹是打老鹰 ，Pira 这边是打老鹰的话，因为打工兵的话已经被老鹰压制嘛。那如果打老鹰，就要拼操作咯。真的太久没有遇到这个对决了。这场比赛，我只能说。我毫无想法，但我是觉得呢可能 Mapper 会更有优势一点。Hura 这边的老鹰或许没有这么的有优势啊。以数据上来看阿兹特克的稳定度可能还是比 Maya 好，还要再好上一点点啊。好，这边稍微维持。好，这边想要卡老鹰抓一村，没有抓到，可惜了。棒棒过来，好敲，就是没有敲到。好，棒棒走进去，不点装甲，双棒棒骚扰，但是用村民就可以打架。这边的棒棒用意并不是要杀村民而是要让对方的村民没有办法正常的采集资源。好，这边想要盖模仿，两只老鹰逼退对手，结果是 Viper 转出了。射箭场啊，因为这边有侦查到，这边是转工兵，玛雅是转工兵开局。那 Viper 其实也可以继续挖黄金就好啊。好，这边稍微逼退，毛兵家里防守，两只棒棒骚扰，但是 Hera 是不动于衷。哇，就是 Viper 被先拿了一村。Viper 这一村拿的不是很冤，这一村又要再死咯，两村被抓，怪怪的怪怪的怪怪的。Viper 这边赶快挖黄金可能会比较好啊。对，这不补金矿吗？对，这里要该补金矿了吧。好，这里 Viper 反而被抓了两村，经济差距来到了三村咯，也玛雅开局会多一村。好，阿兹特克的经济优势有点荡然无存了，本来是具有优势的文明，现在优势感觉有跟没有一样了啊。好，这边老鹰继续反击。好，这里毛兵甚至没有一级射，这里 Viper 要继续按老鹰才行了。好，工兵开，哎呀，还是打工兵，价格优势。哇，结果又有一村被抓掉 ，Viper 三村老鹰场 ，Viper 是不是有点爆炸 ？Hira 这边的手速操作打得非常细致，抓到残血的村民。好，停下了一级射 ，Hira 这边是这边继续补农田，就变成围好了。好，这边还没有围而已。好 ，Viper 这里没有围家，没什么机会围。家里已经劣势了，有一级射之后，毛兵就可以变成射程远一点。结果又被抓了一村 ，Viper 要被秒杀了吗？四村 ，Hira 这边手速真的太强了，怎么可以抓掉 Viper 这么多村的？好，射，抓，这边细节操作。哇 ，Viper 遇到这个情况真的难受。
这里有一件事情，我觉得可以稍微提一下。哇，但是不行，一村又要死。哇，不是，这里六村。Viper 这一把、欸，好远呢、啊。Ura 好像秒杀了啊！没想到会在冠军赛看到这么秒杀的场景。好，赶快补均匀。看来不用等到城堡时代了。Ura 在封建时代用工兵配老鹰，把 Viper 压在家里，然后抓掉六村呐、啊。这六村的差距有点难以逆转。好，黄金继续补，老鹰数量一直不够，而且现在就算用老鹰去反击，还是要靠这个一级射，啊，一级步兵铠甲，没有步兵铠甲的话，真的是没有办法挡得住工兵的伤害啊。好，那 Viper 这边是没有打算要直接生成，而是先按了几只老鹰，好，补下三个军营。那我是猜想 Viper 应该这一波是要点城堡，然后拼一波老鹰爆，看能不能打回一些劣势哦。好，城堡时代点下。那 Kira 这边大家都会觉得说他的肉马控制的很好，但其实他是什么兵都控的很好，包括工兵也是哦。经过此战之后，大家对 Hura 的想法肯定不是只有落马了吧，应该会觉得 Hura 这边的工兵控得跟鬼一样。好，世界冠军的人物控什么兵都很猛啊！我给他走进来吗？走进来再抓一村，吐了 Viper 七村被拿下，去围家反而被抓村，但是不围又很炸裂。好，现在老鹰数量明显不够，但是啊，还好阿兹特克的军营工作效率很快，老鹰现在已经来到了五只。但是玛雅这边也是升级步兵甲，双军营爆老鹰，工兵第一时间骚扰，控到金矿稍微拉走回头，但城堡时代还没升级上去 ，Viper 这边在找机会，毛兵军射击，但是村民有点血残，不能再死村，再死村就真的没机会了。虽然我是觉得现在机会也不多，好，村民直接回头一个反击，左边收村，这里老鹰对打，戳掉了后方的工兵，工兵终于被解掉了一些，正面拉了非常多的村民回来，继续挖矿。好，现在村民差距来到了32-41 ，Viper 升到了城堡赛，老鹰的攻击力也来到了7点。啊 ，Hura 这边是不会放弃任何一点控制单位的机会啊，工兵一定还会想要继续秀下去。好，三军营出老鹰，但这里的洞还没有围起来。好，分数差距已经来到了400分 ，Viper 的资源数已经输了1200分左右。Ura 真的是太强了，这七村的经济劣势哦，就是这么的庞大，所以大家不要觉得前面断村是一件小事情，断村就如同被抓村一样道理啊。哇，这个抓完之后 Viper 还能打吗？感觉上是太能打了啊。好，那 Ura 这边是继续出老鹰。而且英勇士也提升了 ，Viper 这边也是老鹰升上去，但是为了按老鹰的关系造成断村 ，Viper 断村点老鹰，不会继续补下，这里把一只老鹰给关起来，带来这个果子难受，阿伯果子在前面就是这么的不舒服，哇，又被抓掉两村，九村差距。哦、不止了，刚刚还断村，33-47，14村，这14村，要打回来，不太可能。果然打错了，GG，我们恭喜
Hera 拿下比赛胜利。哇，果然前期棒棒完全做不到任何的事情啊，棒棒只有骚扰，但是没有做到实质的这个伤害啊，所以 Viper 有点这个节奏被打乱了。这也是 Hera 会认为啊，现在棒棒在阿拉伯开局啊，是一个非常 CP 值低的打法，但我是觉得仅存于在高端场，在比较1500左右的场，可能棒棒开局还是可以骚扰到一些人。目前 Hera 这边也是证明了他的想法是对的，棒棒开局的 Viper 也是被 Hera 给制裁了。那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经济的部分是由 Hera 拿到基本上的全部胜利，黄金上还甚至赢了快要700，食物甚至赢了1000，这个资源量根本就是一个帝王时代的资源了，非常可怕。好，让我们恭喜 Hera 又拿到了一场的胜利，现在比数是2-4， Hera 这样是领先了。我们继续来看一下第七场比赛，比赛来到第七场，第七场 Hera 这边是选择了萨拉森人， Viper 则是选择了中国，两边的选手都选择了一个蛮有趣的文明，都是工兵文明。那萨拉森人呢，这边是比较适合前期打架的，因为这个工兵呢是可以有这个增伤效果的，对建筑物，所以工兵开局是比较适合萨拉森人。那 Viper 呢，这边是中国人，中国人现在在军阀里面村民数是会暂时领先2村哦，你可以看到11村对13村，开局就有优势了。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地图部分， Viper 这边地图前面经营很糟糕，后面两块附近也在后方，右边有果子，下面 Hera 这边果子在右方，这里有细节，村民先放进去再补魔防。好，后面还有黄金，暂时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哦。那哈布峰这个地图打法其实有点像阿拉伯，所以打法来说应该是可以用阿拉伯的对策去玩这张地图的。那不同于阿拉伯的东西哦，就是这两块牧区哦非常巨大，而且一般阿拉伯来说离 TC 附近就有一块牧区哦比较好围架，哈布峰就会非常难围哦。好，那中国跟萨拉森人两边都是工兵文明，但是中国人基本上是全能型的，他想打骑兵、步兵、工兵都可以，都是全满的，甚至这个重装马弓也是稍微能打。不过你不看安息人战术的话，他在帝王时代伤害也是相当突出。好，这边先点下了封建时代，中国这边是三个人挖机吗？好，这里先补了一个军营，但是 Hera 这边有个细节哦，偷了一个织布啊，村民是只有25滴的。现在大家打这个配置哦，是越打越凶啊，甚至这个织布也偷了下去。好，马上补了一个射箭场。好，强兵过来戳一下，现在第一支工兵出发， Hera 想用这一支工兵去做更多的操作。好，这里要抓一村了吗？ Viper 这一村没事，但是强兵倒地，看一下工兵被砍了一刀，两边工兵对射， Hera 这边多补了一发，所以现在血量是 Hera 的工兵血量优势，但强兵又戳到一发，砍了一刀，刺头走掉，左边强兵补到了一发，刺头倒地，Hera 第一只肉马反是先死去了。好，但是现在 Hera 有两只工兵的数量优势，后面补下了一个兵工厂， Hera 这边也点下了一级射，两边打的是非常紧凑啊。好，这里也补下了一个射箭场。在这个时间点来说， Viper 是比较安心一点的，因为他村民数很多，所以可以看到资源量现在已经领先了300多资源，非常的舒服。好，工兵部分两边对射，要小心。现在 Hera 有四只，那 Hera 这边四只工兵，现在打建筑伤就很高，但是现在没有机会可以打。好，双射箭场出小攻，那黄金待会要补到8个人哦。
Mapper 这边也是双圣剑场，但是是五个人挖金，那可能是要混毛兵的。OK， 这里有出毛兵，肉马被点掉。工兵细节来看一下，工兵对战的时候细节都是拉好拉满的哈。好，上方的木头区九个人伐木。但是毛兵已经先转出来了。Hira 这边看到对方转毛兵，自己不能再继续转工兵喽。再转工兵的话，会越打越劣势。而且 Viper 这边一级甲也有 ，Hira 这边也是，但这一村没拿下 ，Viper 有点可惜。好，残血的被拿走了，这一村应该有机会哦，贴的距离够近，拿下了。好，毛兵还第一时间反击工兵回去，这两只毛兵开始立大功了。好 ，Viper 这边顺利控制住了 Hira 这边的主金，没想到金矿在后方也可以如此。骚扰的顺利，好，这里要小心，工兵直接被硬贴，往后直接硬射 ，Viper 没有想要躲，哇，直接射倒两只工兵，最后一只残血的能收掉吗？没有办法啊 ，Hira 这边最后是活了这只残血的工兵啊。好，但 Viper 家里的工兵就在防守，好，右边有防守，直接聚起来，就有六只工兵，三四只毛兵，好。好，那 Hira 这边的黄金哦，可以多挖没关系哦，就算吃出毛兵哦，待会再补个四级哦，去做一个买卖哦。有，这边怎么又开打起来了？好，看一下，好，有补四级吗？有，四级很便宜，先补一个，待会靠买卖上去，相当舒服。现在的工兵流派哦，大部分哦还是都是要靠买卖的哈，所以现在如果你是一个不喜欢买卖的玩家的话，是会有点吃亏的，尤其是升时代这件事情上，大部分的高手们哦很容易用这个四级哦，轻易的到这个城堡时代甚至帝王时代。那杀生人本身哦买卖又有这个手续费的优势在，哎 ，Viper 这边盖房子盖到一半拉村拉走。这两村啊，发呆了。好，但是没有急杀到村民的样子哦，因为现在这里还是零。好 ，Mapper 现在村民数领先五村，好，村民数领先非常多。工兵要从左边绕干吗？这边直接用毛兵给对方压力。好，这里毛兵还在追。好，工兵对局，两边细节都要做好。这里很关键，补值会被控吗？哦，被打，瞬间往后拉。这边想要上高地，突然会让 Viper 顺利的上去吗？结果右边这一坨兵拉走，左边的工兵要来了。这边要小心，突然想要上前 ，Viper 点下第二城堡时代，工兵过来。这里吗？走这里吧，会不会太深入了？好 ，Viper 终于找到机会上高地了。好，但是看到对方工兵过来，选择撤退。这边高打低，近距离换不到，换不到就拉走，但是还是被打到了。毛兵 ，OK， 又换掉了一只。好，这边毛兵对打，工兵骚扰，后面往右拉。好 ，Viper 这边升时代，还有一分三十秒 ，Hira 这边也点下了城堡赛。好，稍微买卖一下。好，左边两边对打。好，先点掉对方工兵，两只工兵倒地。Viper 这边细节秀完，换秀右边，左两边都要秀。好，点下一级马凯。Hira 这边的战矛兵数量还是蛮多，低打高可以打成这样子的人，世界上真的是没几个人了。Hira 这边的手速是真的快啊！好，这里点一个马凯，用斥候，斥候一出来就可以追着打。好，游戏时间来到了18分钟，城堡时代顺利升级上去。
好，13支毛兵。中国人这边点下了战矛兵二级射，大圣人工兵这边还在右侧，但这边有点绕干，但是被狮子追有点虽小。太惨了，那 Hira 这边补这根箭塔，我觉得只是补得非常好，这样子对手会压力会比较大一点，但是缺点啊，他会上层盖 TC 就很痛苦，一定要再买把这个石头给买回来才行，不然就是要自己去挖矿。好，这里有一只骑士在砍木墙，但是被 Hira 看到。好， Viper 点下了弹道学，大学科技很便宜。那时候 Viper 中国人，所有科技都是便宜的哈。往后拉一下，工兵点掉了一只战矛，现在绝对性的优势，战矛兵还没变身。OK，Hira、okay, 这边终于变身，弹道学还有一秒钟，弹道学了，哇，弹道学很准，直接击杀两只战矛。Hira 这边应该意识到了 ，Viper 有弹道，这里要多抖动。好，右边这一坨工兵抓到了 Viper 两村，这一波下去 ，Hira 又要反超 Viper 了吗？Hira 这边打得非常漂亮，好，战矛往前，但是被 Hira 给顶了回去。Viper 这边战矛兵数量有点劣势，虽然刚刚战矛兵在下面控，但是控到了现在也没太大的优势。哎呦，骑士怎么这样直接走进来？哎呀，好，战矛兵打得非常远。好 ，Hira 这边赶快补个城镇中心，在这吗？感觉补这比较好，会补这个位置，但是现在没石头，还是要买下石头呢。下方战矛兵快被解掉 ，Viper 这一波死了四村，村民差距被平衡了，48-49，但资源差距还是来到了2K。好，中国人补下了二级伐木，中午有记得补，没有补就尴尬了。好，稍微抖动一下，再抖动，喂，闪掉。Hira这边要小心。这一波不能输。战矛兵过来，继续对着对方战矛一阵输出。旁边的数量越换越多，但是 Viper 有点失落，回头，但是骆驼过来。反击战矛集火，哇，太痛了！战矛兵打骆驼是真的痛啊。好 ，Hira 这边是买了100石头，决定还是要开个城镇中心。这里要是失手被抓到这些村民，可能就得不偿失了。好 ，Viper 也补下了自己城镇中心，双 TC 打双 TC。战矛兵的数量两边差不多，10只打10只，就变战矛兵有点找不到人生方向。哎呦，最后躲掉了一些矛兵伤害。右边这只骑士居然直接冲进去抓了一村，狗屎车非常深入。好，右边这台狗屎车也是，来死砸下去。好，这个物极有军，战矛兵有点残血，旁边战矛兵虽然也来到了13只，两边数量差不多，但是 Viper 有弹道血的优势，非常准，直接换掉两只。哎呦，这两只战矛抓掉了一村，战矛兵骚扰虽然不强，但是慢慢打还是可以打死村民。投石车这边看一下能不能预判成功，骆驼上前，战矛兵没有办法及时把骆驼给解决掉。后面的骑士过来，可能也是徒劳无功，直接被集火，骆驼直接收掉，战矛兵直接把骆驼打到残血，这个伤害非常高。好 ，Viper 这边投石车总要砸掉这个射箭场了，左边骆驼又倒了一只，战矛兵赶快再回头打一下，应该可以再杀个一只。
好，哎，怎么打到满血了？好，又收掉一只投石车，哎，往前继续砸这个射箭场，我们把两个射箭场都砸掉。那是 Hira 来了，投石车，看一下 ，Viper 没有看 ，Viper 真的是忙着在控战矛兵吗？两台投石车都没了 ，Hira 这里相当有优势，好，闪一下。现在战矛兵数量来说是 Viper 还是暂时领先？好 ，Hira 这边放弃追逐左边这一坨战矛，好，补了一个马凯。有人会说，哎，那打公民果的话，到底哪时候要去补修道院呢？所以像这种时候，你有出骑士哦，有点残血的时候，就可以去补修道院。待会僧侣出来就去捡圣物哦，或是补血都可以哦。就是要让你的修道院的 CP 值不要只有捡圣物，或是只有补血这个功能，是你一定要有这个需求的时候再去做，就跟我们人买东西一样，到底是想要买自己想要的东西，还是这个东西是你需要的东西，这个你需要评估一下，在这个世纪帝国里面也是这样子的。所以我觉得玩世纪帝国真的可以学到很多一些很好的观念。好，那 Viper 这边是开始捡生物，那 Viper 这边需求就是想要捡生物啊，并不是为了要去招降对方骑士，或者是要去反击，就是单纯捡生物。需要啊，对 Viper 来说，这就是需要的事情。这是杀生，这里并没有转僧侣啊。哇，这个想要用工兵去点投石车，真的是不怕点到头破血流。好，骆驼从后面过来，僧侣好像派上了用场咯。好，想一下，可以找到一只骆驼没有问题。好，这边被射掉了一只骆驼，用招降到骆驼稍微反击。对面投石车砸到了战矛兵非常多的血，甚至击杀掉了六只战矛。Viper 刚刚损失两台投石车的劣势，现在慢慢打了回来。这里的骆驼也被马上反击回去。好，还要被抓掉一村。好，投石车一换一，这里再拍一下躲掉。战矛兵要小心。好，换掉就残血 ，Viper 直接押宝，这是15的大横宝。Hira 表示拒吃，也把我绕干了。但这边绕干的话，这边田就有点浪费掉了，还是把田吃一吃再走。插下去之后，这些田也没用了。好 ，Viper 点下落马，第四个 TC 要补下吗？还是要来个连环宝啊？好，盖完城堡之后，往右边看到金矿，先去踩个一波。Hira 这边资源上劣势的非常严重，经济劣势来到了3000资源。Viper 点下了轻骑兵，入马的升级。Hira 这边是想要赶快靠买卖升到帝王时代，但是这里被控田，现在肉非常缺乏，重新撒向农田。好，左边一样是三个 TC， 哦，是四 TC 开农，现在这个情况。但是 Viper 的村民数是非常领先的，101村。Hira 这边刚刚有断村断的非常多，来到6分钟时间，因为这边是为了断村升帝王哦。好，但这根城堡插这个位置有点微妙，继续补村民。那这样断村断的有点尴尬。Viper 这一波能够拿下吗？帝王时代补了下去，但是 Viper 没有打算要补帝王时代，这里想要直接用落马带走 Hira。Hira 认为 Viper 可能点了帝王时代，所以自己先点了帝王。但其实 Viper 完全没有办法点，因为这里补了非常多的骑兵科技。好，轮走技术补一下。哇 ，Viper 失误了，被 Hira 的预判。好，两台投石车已拿下。那这一波是亏还是赚呢？我觉得 Viper 是亏啊，本来自己是绝对进攻方了，现在是绝对弱势方啊。投石车砸下去之后，情况有所改变。
欧石车这个单位真是以小博大的神器啊。好 ，Viper 的地方时代一不下，时间差了一分半左右。好，经济差距来到了大约4000多左右。中国的落马有三攻三防品种，但是缺点是没有大落马。好，现在情况是 Pura 暂时被压制住， Viper 这把能拿下几率很高。冠军赛好像是谁先拿下五场比赛，谁就是冠军哦。所以 Hura 这边是应算是听牌了吧？啊，如果这场 Hura 赢的话，印象中就结束了。那 Viper 这边是还差个三场啊，那这把应该 Viper 毫无悬念可以拿下比赛啊。中国这边机器优势实在是太好，资源量已经来到了6K。好 ，Hura 这边是顶下了三道血。好，投石车砸个一发。这里村民收村 ，Viper 这边赶快溜一下落马。左边的城镇中心被拆掉，巨型投石机开始量产。沙拉森上帝王之后有个优势在哦，就是他的文明是有火炮的。那 Viper 中国是没有火炮的文明，所以要想办法去把这个火炮解决掉。好，这边是用落马去骚扰，对，拿个一村。好 ，Viper 这边是放弃了中间城堡。可以研发好增兵技术吗？石头飞过来，增兵技术没有研发好，98%，Viper 差了一秒钟，可能0.5秒就可以把这个增兵技术给研发好了。Viper 这波反打，不是 Viper，Hero 这波反打打得很漂亮，但是 Viper 也要转工兵，左边的阵地战，点下了三级射，冲车。Hura 这边应该是想用火炮去反击巨头 ，Viper 是用冲车反击巨型投石机。哦，右边落马，赶快溜过去。右边没有太多部队防守，但是工兵打过来了，然后阻止过来的部队，后面围死。阵地战打赢了 ，Viper 城堡顺利的被 Hura 给拿下。Hura 这边暂时是蛮有优势的，但是后方有 BD， 骆驼在家里防守，现在落马到处乱砍。Hura 这边的落马，不是落马，村民数一直在95村 ，Viper 的村民数已经来到132，资源量已经领先了 1K 了。虽然两栋城堡都被拆掉，但自己啊并没有失去主动权啊。好，后方使用落马直接跟骆驼对撞，骆驼被打到头破血流，这边要开始多线骚扰，这边直接走到城堡射程里，巨型投石机落马硬抓，攻击力没点，打工程器血量掉很慢。哇，这一波 Viper 是有点冲动了，落马有点送得太快。好，冲车从右边开始屠戮了，开始图根拆掉马厩，没有马厩你就没有骆驼，没有骆驼我的骆马就会轻松许多。好，想法很明确，大声把公民拉回家。但是 Hura 这边是打出了 GG， 我们恭喜 Viper 拿下比赛的胜利。哇，最后是 Viper 这边是4-3，顺利的挺住了这一局。但是 Viper 还是要小心一点，不知道下一把会不会拿下比赛啊。那我们来看一下经济啊，那经济的部分是由 Viper 拿到资源上的胜利，石头的话是稍微输了一点点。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第八场比赛吧。好，游戏时间来到第八场比赛 ，Hera 对上 Viper。那这场比赛是大约出生点位9点钟方向是 Hera 马扎尔人，那 Viper 呢是在右方大约4点钟方向保加利亚人，两边都是骑兵文明，而且两边都没有经济加成。马扎尔人跟保加利亚人是相当相似的。马扎尔人他没有任何经济加成，但是他的义工是免费给的这个锻造技术。所以马扎尔人呢，他的前期很适合用落马开局，后期可以转马工，尤其是他现在的团队加成，让自己的马工生产速度变得非常快，后期的反区工可以让自己自己的马工变成射程最远跟伤害最高的马工文明。那我们来看一下 Viper， 那 Viper 的话，他这边是兵工厂跟工程器制造所的科技都是实物半价的优惠，所以前期也会比较鼓励多点一级工一级防，去跟对方逼攻防去打出军事优势来。那保加利亚人的最后的银冠技术这个银冠技术可以让自己的骑兵增加 33% 的攻击速度，让他的大落马跟自己的重装骑士保加利亚骑兵攻击速度是非常快的。那保加利亚人呢，他的后期也有这个重头大冲车，但很可惜的是他没有火炮也没有火枪甚至封建时代工兵打坐也没有办法升级奴兵，这是玩保加利亚非常需要小心的事情。但是后期呢，保加利亚人也可以转出重装马工因为这个三级色也有拇指环、弹道学、化学都有整体来说，保加利亚人是一个不弱的文明，只是在前期需要更多的军事战术，才有可能拿到更多的优势。好，又到这边开局是拉了两村去捞这个鱼，好，拉了更多 ，Viper 想要去偷抓。好，这里马上补了一个织布，很怕被抓掉一村。好 ，Viper 这边开局没有去捞鱼，好，这时候才要去捞，点了一个军营，织布技术也补下了，准备要来升级。这把比赛 Hera 这边是拿下这场比赛的话，就可以获得2024年的军阀战的冠军赛的冠军所以 Hera 这边要努力一点，看能不能拿下比赛。Viper 这边是要打得非常小心因为只要一个失误，可能冠军就会离自己擦身而过。好 ，Viper 这边是打个棒棒开局，那保加利亚人的棒棒是会自动升级为装甲步兵的，所以 Hera 这边要小心装甲的伤害，跟装甲硬打并不是明智之举。好，这边用肉马去抓掉了 Hera 的一村，第二村能拿下吗？带一刀，但是被 Hera 的肉马给卡到。Hera 谁？啊 ，Hera。每次念 Hera 的名称都会念成 Hero 还是我还是念他的日文名称算了念他的日文名称我可能会念的比较习惯一点好，那 Hera 这边是拿到了一级伐木，那 Viper 一级伐木也点下了，右边的落马开始要到 Viper 家 ，Viper 稍微围了一下，当兵互戳，现在 Viper 是没有太大的想法。但这里补了一攻，只要75肉，相当划算。一级的步兵铠甲也提升了，走一个枪兵路线。枪兵对戳的话，我有一攻，有一防。那 Hera 这边本来是想用枪兵的一攻的免费的伤害去戳赢的，但现在要戳赢步兵的话不太可能了，毕竟保加利亚的攻防很便宜好，上方有一些动作喽。好，补下第二个鱼池。Viper 这边补了一根箭塔，稍微有地方收村。好，这里也补了一个魔防。好，正面两边枪枪互戳 ，Viper 稍微有点劣势。好，落马上前要抓一村没问题，最后这一村被拿下。Viper 现在是一换一。但比数4-3，非常紧张，难道打到完全比赛了吗？
好，强兵九支，这里数量是应该也是九支左右。OK， 后面加那支是九支，现在是八支。好，现在只要谁干扰到鱼群，然后这个香龟，这没办法喽，谁就会劣势。好，但保加利亚已经开始在种田了。白朋友肉马想要去捞，但是后面的肉马也在紧追在后。好，这边保加利亚人点下轮走，经济这一把是顾得非常好。哦，结果枪兵戳到了肉马，这个有点小伤，两边都在捞。没有可能前期就是这样子呢，两边要升到城堡时代才会有大动作，看起来是这样子。好，结果这里肉马抓到了村民，但村民最后还是被拿下了一村，箭塔没有盖好。好， Hura 这边被拿了一村，应该会很想要急需把这一村给夺回来。现在 Viper 村民数是暂时领先， Hura 这边村民数34村打36。好，城堡时代稍微慢了一点。好，点了一级射， Hura 这边又选择取消，选择了不走工兵路线。那现在 Hura 这边是可以走马工路线了，那由于免费的二工还是要走下轻骑兵的。先点一下轻骑兵，然后补个二，补个防御力马凯可能会更好一点，更容易打出自己的。啊 ，Viper 这一波失误，直接被抓掉了一村。后面枪兵过来硬扛，梦想微微枪兵全杀，有一只肉马都没有死。好，这里赶快围起来。好，后面补了一个四级。好，村民数稍微讨回来了， Viper 现在暂时领先。我、哦、这个领先哦，是领先快要1000资源。升级的时候有轮走技术哦，经济是真的好。毕竟村民速度移动快哦，资源量就会获得的更多。好，高地补了一个马厩，保加利亚选择了枪兵升级，重装长枪兵15支。好可怕的数量。好， Hura 这边点下了跟踪技术，轻骑兵没有第一时间升级，反而是走了枪兵路线，重装长枪兵防守反骑。好， Viper 这边二级伐木二攻也点了，有二攻的话枪兵才不会戳输人家。两边都不是走一个骑士吗？但是保加利亚人待会要遇到的是Hura 的马弓策略，这里马弓是双射箭场，慢慢出。好，但强兵开始往前了，肉马在这边绕，强兵一直在防守。好，看到马弓稍微拉打，强兵对仗，马弓输出，右边枪兵戳村民，正面的枪兵可能会被吃光。Viper 没有打算要控这一坨枪兵，枪兵能够操作的空间其实有限。好，这几只马弓成功的守住了。好，右边这只骑士抓到了一村，肉马再次过来，但是没有轻骑兵。这四村要小心了，这里已经没有任何的枪兵在防守。Viper 不能被抓到， Hura 错过了夺冠的好时机，这要是四支拿下， Viper 可能就走远了。好， Hura 这边再次补下了城镇中心，右边也补了一个双 TC 开弩。这一把冠军战应该也是我人生中
播过非常漫长的比赛。这一次啊，也是尝试看看啊，一口气播完所有比赛会发生什么事啊。发生的事情就是我非常的疲累。对，如果大家如果喜欢这种一口气看完的系列的话，请麻烦了，给我一个赞，还有让我更有动力哦，把所有的比赛哦播给大家看啊。好，那这边是双 TC， 我们回到比赛中啊，比赛更重要。好，左边这里也补下了三 TC。那现在经济来说 ，Viper 还是具有相当有优势的，毕竟这四村没拿下。差距并没有办法明显拉开或是拉近啊。那现在对手是转出马弓的情况，保加利亚人用骑士去打可能会比较正常一点，不然就是要转战矛兵哦。好，上方的河这里还在继续吃。Lura 这边是捡了一个生物。下方的肉马继续再捞，三 TC 开农，两边都是因为有人听牌的关系，所以都不敢打得非常激进，都是想要先求稳啊。目前分数来说是 Hura 分数领先非常多，都是这个军事分数。300多分的军事分数啊，经济来说的话也是 Hura 领先、啊、Hura 这边经济分数也是领先 Viper 的，但是 Viper 的资源量是赢过 Hura 的啊，所以这个经济分数是跟科技有关吗啊，不太确定这个经济分数到底是怎么算的啊。 OK， 这边上去骑士被招降两只， Viper 这一波是失误吗还是故意上前的呢？一上前可能就打不赢咯。好，右边的肉马没有转轻骑兵，被城镇中心射掉了。后面补了一个修道院， Viper 这边要补骑士咯。好，补了一个银雷，补一个保加利亚骑兵也是不错的选项。好，这里高地银雷，这里 3TC 4TC 继续浓，Viper 打出了自己最擅长的防守反击，但是最重要的农田科技似乎忘记了。农田科技要不要补一下？但是这边补农田科技会断村，所以 Viper 不想断，宁愿按村民。也不要点一级农。如果 Viper 一直持续不点一级农的话，那经济就会很糟糕，原木头消耗速度会太快，会需要更多的伐木工。Hero 这边是有点一级农的，暂时经济科技也没什么太大问题。好，这边马工加骑士， Hero 这边顺利的把生物都捡回去， Viper 这边也是力捡生物，但是左边的生物是不是被捡回去了呢？ Hura 这边是拿到了四颗圣物，这里再捡两颗，六颗圣物。 Viper 是不是有点尴尬了，忘记要捡生物？好，但这边 5TC 经济非常好， TC 农田记得要点啊 Viper。Hura 这边 3TC 生地王时代，生地王时代途中补了一个城镇中心，再加强一下自己的经济。两边没什么打斗。好，这里马工过来了， Viper 这里要收村，村民要死一村，但是没有弹道雪躲掉。Viper 这边细节躲好，好，骑兵回来，保加利亚骑兵稍微看一下。好， Hura 这边是继续走马弓路线，马弓数量来到16只了，数量有点可怕，要是来到20只的话，又有三级射跟化学弹道学，想射谁就射谁了。
麦克这五个 TC， 看能不能拯救世界，经济补下。好，这边上高地，看到马工等着，返回啦。那为什么 Viper 要一直往前看、哦、是因为他要知道对方、哦、现在拥有的军力大概是多少、哦、如果对方军力太多的话，自己就要补齐一些军事会比较好、哦、那如果对方兵很少，那就有可能对方升帝王时代，这算是知道对方是不是有升帝王时代的一个好方法。那也像这个情况上来说、哦、Viper 应该是认为Kira 这边是点帝王了，好，投资车砸一下，马弓一直输出，那补了一个城门，现在骑兵路线被打到头破血流，被招降掉了一支保加利亚骑兵。Viper 在左边想要补城堡吗？好，这个营垒好像可以盖好，但是一直在偷点村民，村民被点掉了一支。投石车砸一发，好，补了一个银雷，银雷连环塔攻从左边进来，但是升到帝王时代的 Hura 巨型投石机没有马上补，因为他没有城堡。好，城堡直接补在这个地方，但是 Viper 好像没有看到这个银雷要取消。好，马弓上去高地反击了回去，有三级射了。好，这里银雷取消掉了，银雷继续补。好， Viper 这边想用银雷争取时间，帝王时代暂时没有办法。好，马弓要从侧翼超过去了，保加利亚人二级射补了下去，银雷的射程非常远，但是现在 Viper 比较头痛的事情应该是要怎么打这些马弓、啊、到底是要转战矛呢，还是要继续用保加利亚骑兵硬骑上去、啊、好，这些大厨的马弓终于来到了后方，这里有一堆村民没有地方可以躲， Hura 这边直接硬扛吗？好，这里又偷点掉了一只，现在有弹道学射程非常准。哇，这里马弓一出手就是好几村， Viper 的村数开始下降，但是保加利亚骑兵也开始往上冲，现在 Hura 是一个多线，这里围得非常漂亮，长兵在后面紧追在后。好，流星锤继续锤，这一波马弓加弩炮，保加利亚骑兵快要解掉， Hura 可能觉得这一坨兵不会被解光，结果还是被敲掉了不少的数量。 Viper 在这边又补了一个新的城堡，两边一直在互相伤害。好，这里一发就是一只村民。好，帝王时代 Viper 非常难点，用僧侣招降马弓。好，招降到了一只。好， Viper 现在家里有点混乱，巨型投石机赶快位移一下。保加利亚骑兵过来，然后再抓个几只马弓，抓掉了一只两只。 Hura 还在秀， Hura 这一波秀得很漂亮了。好，继续拉打，攻击速度很快，有拇指环。哇，这个拉打很强，这是后方的马弓收村，被围，哇，这个围关键了。好，剩下很有可能可以用城镇中心收掉，搞定，这一坨马弓终于解掉了，但是这里的银垒数量也只剩下一根了，时间争取的应该也算够了。好，这里赶快升级帝王时代。Hura 这边好像没有注意到 Viper 左边偷偷盖了马厩，这个马厩要是突袭能成功，就有机会蹦极 Hura 吗？好，左边也补了一个城镇中心，
当巨头。一二搞定，又拿掉两村。是 Rapper 也损失了非常多匹的马，这个巨型投石机拿得非常漂亮。好，这里回补一下，这里黄金要再补一些，待会要开始马爆了吗？好，现在马扎人马攻六加四，反区攻要不要找个机会点呢？还是要先点个重装马攻？村民数来说，现在两边差不多 ，Hira 暂时领先四村，现在经济已经反超了，领先 Viper 一千的资源。OK， 重装马工先升级上去。这里两台巨型投石机很危险哦。这两台巨头能够拿下吗？好像有点困难。Viper 在右边的军事并不是非常好。好，补下了枪兵，大枪兵，打马弓用枪兵。Viper 这个选项是对的吗？这边是想要靠上车去解决通车，然后再下车用枪兵戳马弓的一个想法。好，这个阴雷有点难受。好，落马开始在绕了。好，大冲车也升级，带两台冲车。要冲了吗？要等，还要等一分钟，会不会等太久？现在冲车都可以装载六个人。好 ，Hira 这边也是点下金冠反曲弓攻击，待会就来到最高伤害七加五，射程变成八点射程，非常远的射程。好，大冲车25秒，等不住了，三台巨型投石机直接拆掉了阴雷。但是 Hira 这边已经有落马，有落马的话，这些冲车战略还有用吗？好，这边戳一戳无双巨型投石机，看到冲车赶快撤。好，马弓想要输出，戳戳下去，戳掉了一些马。好，这一波戳到了非常多的伤害 ，Hira 这波打得很漂亮，但是还是要靠一下马阵才行吧。保加利亚人不打马，就好像。吃炸鸡没有配可乐一样，好像少了点什么。保加利亚落马启动，马扎尔人大落马已经升级好。尤拉这边三攻三防已经全升好。Viper 这边大难临头，马弓也是全部升级完毕。这一波冲进来 ，Viper 还有戏吗？完了，这个马弓真的是无解。我想不到 Viper 这边要怎么解马弓，没有战矛，没有投石车，也没有能够好反制的单位。保加利亚人遇到后期马扎尔人对打工兵也没机会，能用枪兵吗？好，大量枪兵上前直接硬戳。好，戳掉了非常多匹的马。好，但是马弓已经到处在骚扰，右边的肉马挡马弓有点效果，也都是三攻三防。好，现在 Viper 四处着火当中，家里经济有点糟糕，肉马的部分没有办法按得太多，肉有点吃紧。好，右边这个牧区要是没有办法守下来， Viper 打出了 GG， 我们恭喜 Hira 拿下军阀三的冠军宝座。最后战局哦是5-3 ，Viper 最后是被 Hira 给击败了。虽然 Hira 没有拿到，虽然 Viper 没有拿到冠军哦，但还是觉得替 Hira 感到开心哦，因为我觉得他的实力哦是货真价实的，他并不是靠赛哦，用一些大招或是用一些奇怪的开搞方式拿到比赛啊，
而是用真正的这个经济的防守反击拿下比赛胜利。因为你用一些怪招你能赢的话也都是赢意思的，你要一直赢下去是很困难的，基本功打好才有可能一直拿冠军，就像 Hura 这样子。 Hura 真的是现在要超越他好像真的是很困难。Viper 的话应该也是上到年纪的关系，反应力有点不如 Hura 这里了哈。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那经济的部分呢是由马萨人拿到木材跟黄金上的胜利，保加利亚人肉类稍微赢了一些，但是六生物的后期是毫无波澜的啊。这个生物赢这么多，就算你能挖黄金，就算我不能挖，我六生物也可以慢慢磨死你啊。所以 Viper 这边早点投降好像也是好事，不然这里右边这一坨牧区真是没得救，上下都有马弓夹击，真的是太痛苦了。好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咯，各位拜拜。